看你的手，为什么你也洗？为什么你的手都不裂的呀？我的手都裂了，裂没了。哇，你还有碱撸铁？这是碱式撸铁，就是这种，我也不知道是为什么，都是裂了，开口了。干燥。有护手霜吗？我会忘记涂。里面有。这手都不是人类的手。那个有一款用完了就是完了，然后就用这个热饮杯了。就这一个。这里是什么？那把它用完。就这一个。嗯。如果这里没有，不知道别的地方有没有，我不太确定，你要找一下。我不知道别的地方还有没有你。蹲了一会儿站起来以后。干嘛呢？不是他的地址吗？好久没有看到贾经理了耶。Hello，嗨。要啊。因为我看你们店展示放了几个放在柜桶里，对。是空的。下面有冰块，然后有
真的冷却放到下面卖。有哪颗的吗？对。想试一下吗？拉两杯下。可以。好的。那你放开。你们想坐哪里啊？我们3个人坐大座啊，好。不客气。有没有纸袋呀？外打包的纸袋给我一个呗。有啊。讲一些物品。我们现在只有这种，没有纸袋的吗？没有了。一直都没用过纸袋。之前用过，然后后面会改成这个的话，就会想保温。小吴，你倒一点那个河川分享给他们，贾经理要的，我也不知道。他说倒2杯，贾经理，我不知道。要不给他3个贾，给贾经理也倒。做点美食。美式是吗？你点了是吗？没有。那可以在这边帮你点。你想喝深烘的还是浅烘的？
不帮我送是吧？好的。Hello， 打扰下等级好了，还有点满杯，小心哦。哦，谢谢。不客气。前后是0.7还是0.75来着？前后是0.7还是0.75来着？哎。Hello， 冰美式好了。有冰的热的，豆子的话就是10分钟。你可以在上面点名说旺福咖啡，然后买一下。10分钟热拿铁配一个三明治。Hello， 美式好了。这个是夹经理的前后。
哎，没有，这是碱烘，嗯，是吗？那挺好的。